夜空中烟火狂炸，五彩缤纷的烟花绽放，相当的热闹。烟火持续放了约39秒之久，远远就能看到震撼场面。不过，释放烟火的地点是在台中大雅中清路四段跟科雅路口，刚好在超商前的路口，整个挡住来来去去的车辆通行。道路燃放鞭炮行为违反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，在道路堆积、置放、设置或抛组妨碍交通之物，处以1200元以上2400元以下罚款。另庙会绕境活动未申请许可，未经许可在道路上举行赛会或摆设宴席、演戏、拍摄电影或其他类似行为，亦处1200元以上2400元以下罚款，将由本所直接自当告发。另绕境未申请部分调查属实后再行自当。据了解，这是附近关武庙10号因为关公生日放烟火庆生，本是一件好事，却因为没有依规申请，落得被罚的下场。